保存苹果别再放冰箱了，今天教你保存方法，放半年都甜脆多汁。苹果保鲜小妙招，方法堪比商家苹果冷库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采味。买了一堆苹果，结果没过几天呢，就开始变软、变皱，甚至发霉。别担心，我们先来了解这是为什么。苹果呢是呼吸型水果，它会不断的释放乙烯气体。这个气体呢可是个催熟高手，能让其他水果加速成熟，当然也能让苹果自己更快的变皱变软。所以保鲜的关键就是要减缓这个呼吸过程。具体做法如下：首先检查新鲜度，在保存苹果之前，最好检查一下苹果的新鲜度。先检验苹果周身，像这种出现丁点腐烂的，都一定得挑拣出来，因为这种不耐储存，避免一个坏两个，两个坏一箱。或者可以用手轻轻按压苹果，如果感觉硬实，说明还比较新鲜；如果感觉软烂，说明已经不新鲜了。不新鲜的一定不要。储存方法一，准备一个大盆或者是箱子，苹果多的话可以用大箱子，不透气不通风的那种。准备一个杯子，往里边呢加入少许的高度白酒。你知道吗？白酒可是个好东西，不仅好喝能杀菌，还能保鲜。一小杯的高度白酒就好，然后呢放在盆的中间。接下来我们往周围一圈塞满苹果，轻拿轻放，避免挤压摩擦，这样苹果才可以很好的储存。然后呢再用保鲜膜封住盘子或者是箱子口，避免外面的空气进入。因为高度白酒呢具有很强大的杀菌作用，可以抑制苹果表面的微生物繁殖，有效防止腐烂。半年后拿出来，苹果呢还是脆生生的，不会出现绵绵沙沙的现象哦。白酒蒸发的时候呢会产生蒸汽，刚好呢可以在苹果的周围形成保护，减缓苹果的水分流失，让苹果保持脆甜爽口。我们只需要把苹果呢放在阴凉干燥的地方就行。方法简单易操作，需要注意的是要定期检查白酒是否完全蒸发，不够的时候呢及时添加，确保其有效性。另外提醒大家，无论以何种方法储存之前呢都不要清洗。在保存苹果时，不要提前清洗苹果，因为水分呢会加速苹果的腐烂，而且清洗后的苹果容易滋生细菌。因为苹果在自身的生长过程中会分泌一种蜡质，包裹在苹果的表面，俗称果蜡。这层果蜡呢是天然形成的植物保护层，能起到减少果皮水分流失、减缓自然腐坏等作用。像这种天然保护层，在梨、葡萄等果皮的表面呢也会有。如果提前清洗，那么蜡质呢也会消失掉，这对储存苹果呢是不利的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方法二，准备一个干净的纸箱，底部呢铺上一层厚厚的报纸或纸巾，然后准备一包可食用小苏打，撒上适量的小苏打粉。小苏打呢也是个保鲜的好帮手，它不仅能吸湿，还能抗菌。好了，现在呢先放一边。接下来呢我们准备一圈纸巾，然后把即将储存的苹果用纸巾一一包裹起来，或者你也可以用保鲜膜，各有各的好处。用保鲜膜呢可以有效的隔绝空气，防止苹果进行呼吸作用，而纸巾呢有效吸附湿气、潮气。用纸巾把苹果一个个的包裹之后呢再放进去，这样呢就可以避免苹果之间磕磕碰碰，出现破损。然后呢我们再把苹果呢挨个放入纸箱中，注意这里不要叠放，不要挤压，一个一个呢有序的放进来。如果苹果较多，我们就再放上一两张报纸隔离开，再撒些小苏打，然后呢再将苹果放上来，
就这样重复操作，直到塞满纸箱。小苏打呢，不仅能够吸收苹果呼吸产生的水分，保持纸箱内部的干燥，防止苹果水分流失，还可以驱虫，防止昆虫过来咬坏苹果。而纸箱和报纸呢，都可以很好的隔离苹果与潮湿空气的接触，让苹果保存的时间呢很长。最后一步，我们只需要把纸箱密封好，放在阴凉干燥的地方储存就行。切记不要直接放在地面，可以在纸箱与地面之间塞几块砖头，或者是木板，又或者是泡沫板哦。用这种方法来储存苹果，可以延长苹果的保鲜期。可以说从现在储存到来年开春，也不会破坏苹果的口感，依旧香甜多汁。非常简单实用的一个小方法，以后家里的苹果多了，就试试这个方法来保存吧。方法3：密封储存。另外一种说法就是干燥法。我们需要准备一个大大的密封罐，比如玻璃罐、土罐等等都行。确认罐子一定是干净、无水、无油、无杂质的。然后呢，再挑选新鲜且干燥的苹果，直接放在密封罐中，放满罐子，并且做好密封工作就行。这个方法可以防止苹果中的水分流失，从而延长苹果的保质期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在存放过程中要保持密封罐的密封性，以免影响储存效果。实在不行，就先封一张保鲜膜再封盖。需要注意以下3点：一、不要将苹果放在阳光直射的地方，以免加速苹果变质。2、不要将苹果和其他蔬果混合放在一起，以免影响苹果的新鲜度。3、在储存过程中要注意观察苹果的变化，如果发现有腐烂或异味的情况，应该及时处理。苹果呢，属于比较耐储藏的水果，只要方法用对，储存小半年不是问题哦。很多人把苹果买回家之后，第一件事情呢，就直接塞进冰箱里面。然而，很多人就发现了一个问题，苹果放进冰箱里面，大概2周左右，苹果表面就会变得皱巴巴的，吃起来也会干瘪，甚至出现果肉发黄、烂心等情况。其实苹果对于低温比较敏感，因为苹果呢是温带水果，对于低温比较敏感。而冰箱的冷藏室通常温度在0到5摄氏度左右，这样的低温环境容易导致苹果的细胞组织冻伤，加速水分和营养物质的流失，导致口感和品质大打折扣。今天我们不用冰箱，也能够让苹果脆甜保鲜半年多。快收藏这些超实用的苹果保鲜小妙招吧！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呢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哪里有更好的建议，欢迎评论区留言，随心进行分享。同时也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点赞转发，使更多的人能够关注到这些实时动态。我是瑶瑶，那么我们下期再见。